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澳洲中国大妈，我被病毒放倒了，昨天呢在家里整整窝了一天，昨天起来之后呢，感觉嗓子这有点干，然后呢鼻子里面有鼻涕，觉得喉咙这呢好像堵着一口痰，上不去下不来。我知道我中招了，被病毒感染了。我测了一下新冠状病毒，然后测出来呢是阴性的，也没有阳啊。虽然呢不是新冠状病毒，但是这次病毒呢真的是来势汹汹。先是呢我们呢有一个客人去 day program 的时候呢被送回来了，然后呢告诉我们说他是新冠状病毒阳性的。我们回来之后呢给他测了2次，都显示是阴性的，可是他的症状呢真的跟新冠状病毒很像，他咳嗽，感觉咳的要把肺都快咳出来了，让他在家里面休息了2天，测一直都是阴性的，也没有不是新冠状病毒。后来呢他咳的实在太厉害了，我们就把他送到医院去了。送到医院去之后检查之后呢说他是肺感染，然后 chest cough， 就医院呢就把他留着呢，他就住院了。结果呢他住院了1天2天之后呢，我们这个房间里面5个客人，其他的4个呢也相继开始咳嗽，有一个呢特别严重，就是咳的你感觉他那个肺都快被咳出来了，就是咳的特别厉害。我们又把这个 B 客人呢也送到医院去了。送到医院去之后呢，医生检查了一下，他没发烧，确实是肺部感染，但是也没别的，没发烧。医生呢说他不需要住院，然后呢也没有药，就回来了。回来之后呢，我们还是觉得他不太正常，因为他咳得特别厉害，尤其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醒了之后呢，他咳的能把自己从床上给弹下来。然后呢我们又把他拉到医院去了。拉到医院去之后呢，让医生检查一下，医生说他真的是不需要住院的，然后又把他拉回来了。另外3个客人呢也是咳嗽，但是咳的不是很严重，就偶然咳嗽一下。有一个客人呢他父母给拿了点药让我们给他吃，还有呢我们又带他去看了家庭医生，家庭医生呢给他开了一些药，其他的2个呢没有什么大的问题。我一看呢这个形势不对，虽然不是新冠状病毒呢，但是呢很明显这个传染性真的很强，从1个客人到5个客人全部都被感染了。然后呢我就很注意，我就开始呢全副武装上了，口罩、手套、防护服我全部都穿上了。其实我们那边口罩呢一直都是有的， PL 口罩一直都给我们配着。虽然澳大利亚政府呢已经不要求就是大家出门戴口罩了，但是我们呢一直都有口罩。我们有2个同事呢，有一个公司让他戴口罩，他一直都不戴，他觉得戴了懵。他呢是最先咳嗽的，他咳了2天之后呢我不知道他这2天有没有去上班。另外一个同事呢他也一直戴着口罩，但是呢他告诉我呢他就是嗓子这呢有点痛。我最主要的呢是因为上了2天夜班，上夜班的时候呢，早晨起来呢我要给那2个最严重的客人呢洗澡。我洗澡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你就不得不站在他的对面，平常呢我都是尽量的站在侧面，可是呢给他穿衣服的时候，有时候你不得不站在对面。你站在他对面的时候呢，他一咳就真正的是碰到你身上来了，所以呢我还是中招了。虽然没有那个新冠状病毒那么严重吧，但是还是真的是很难受。我昨天在家里面整整睡了1天。这2天呢我去医院比较多，因为我们那个有个客人呢在第1个感染的客人呢在医院里面住了1个礼拜。每次呢在吃饭的点，早饭、午饭和晚饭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到医院去给他喂饭。澳大利亚呢
这边呢，住院基本上可以一个人就可以了，不用在旁边陪护，因为你所有要做的检查呢，都是医院的工作人员呢会把你推着去检查，医生会主动来找到你的病床跟前给你看病。饭呢也是医院来提供的，饭菜呢确实还真的很不错。我当时去喂这个客人的时候呢，我看他基本上每餐呢都是，有3个素菜。1个肉菜，然后呢还给他配1份汤，1份酸奶，然后1份橘子汁或者是苹果汁这样的1份饮料。各个医院呢服务也是不一样的。其实我们家旁边的这个医院呢，之前我在做 home care 的时候呢，有个病人在那住，我去过几次，我看到呢他们吃饭的时候呢，都是护士会把饭给你放在床上。床上给你放个桌子，把饭放在床上，站在你旁边看着你吃下去。如果你不能吃的话，他可能就要喂你了。但是我们客人住的这个医院呢，真的是虽然医院也提供了饭，但是呢，他不管你吃不吃，他每次一到饭点的时候就端一个盘子，把所有的饭给你放在你房间的桌子上，他人就走了。这就不得不每次我们这边有客人住院的时候呢，我们工作人员呢就得有1个人抽空到医院去给他们喂饭。因为我们所有的这些客人呢，他们不能自己独立的吃饭，虽然呢有些呢半自动的，但是还必须有人在旁边看着，给他们把饭放在边上，把勺子系到手里去，有时候呢还不得不把饭放在勺子上面，他们可以送到嘴里去。话又说回来呢，虽然就是医院里面不给他们喂饭，但是医院里面提供饭，我觉得这已经是很好的服务了。因为我记得以前在国内，我父母住院的时候呢，每次一到饭点的时候呢，我就犹豫的，这到底给他们怎么吃饭？在外面随便吃吧，时间长了营养不好。从家里带吧，家里本身就已经有1、2个人在医院里面陪护了，根本都没有时间在家里面做饭。澳洲医院的这个配餐呢，营养看起来还是真的搭配比较均衡，挺好的。另外呢，澳洲医院跟国内医院还有一个不同点呢，就是住院部呢没有那么拥挤，每个客人呢他们都自己有一个自己的房间。里面呢单独的洗手间可以洗澡，电视，所有的东西呢都是自己1个人的，挺好的，住着也不会有别人嘈杂，而且呢医院里面的陪护人员基本上也没有，所以医院里面很安静。偌大的一个住院部呢，你上到1层去之后呢，你看不到1个人，这点呢可能跟国内的医院没法比。当然呢，因为我们国内呢起步比较晚，很多东西呢都在一点一点的进步。希望有一天呢，医院这个配餐和医生的检查呢也能够由医院来完成，这样呢家属就不用那么1个人住院，全家出动了。最近呢，国内我所有的亲戚朋友呢，全部都被感染了，而且呢，一感染都是一家人感染。虽然我们天隔一方，但是我们，共同的在对抗着疾病。也祝愿你们呢，观看视频的同事们呢，大家身体健康，锻炼身体，好好的提高自己的抵抗力。这样的疾病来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抗过去了。我昨天在家里面呢窝了1天，感觉自己头昏脑胀的。今天早晨起来之后，感觉稍微轻松了一点，我就赶紧出来跑步了，把自己的身体素质提上去了，也就不怕任何病毒了。好了，说了半天了，嗓子又干了，我们就此别过吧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